山海鲜食锅中较量，碎橄榄使出化骨神功，焖煮沙煎鱼，鱼刺都能吃。这个鱼刺等到后面的时候就可以全部嚼掉了。天生肉嫩，生吃咬出甘蔗味。跳入火灶，绝配老橄榄。篮子焖蚝肉，清香鲜甜。出的海盐，生蚝会出水，它会化掉那个盐。锅灶臭屁虫，臭不可闻。一油炸，像擦香水。重口味昆虫宴，香酥脆。未来娱乐台，行走厨房。